Life。就大家为了纪念这件事情，他们就会把特修斯之船放在雅典的一个地方，然后他们每年呢，当船上任何一个零件有损坏的时候，他们就会找一个新的零件把它放上去，就有一个很有趣的哲学的辩证。那请问你这一艘船还是原本的特修斯之船吗？ Hello， 大家好，我是 Joe， 我是 Fana， 我是 Anna。埃勾斯把一支箭跟一双凉鞋压在一颗大石头的下方，如果这公主她怀的儿子是真命天子的话，她就可以搬开巨石，拿出她留下的信物，然后她就可以带着这个物件来到雅典，可以成为雅典的继承人。特修斯长到16岁的时候呢，就他真的去搬开那颗巨石，还真的可以搬开巨石，就拿出了那把剑跟凉鞋，就开始要去寻找他的爸爸埃勾斯。然后去寻找埃勾斯有2条路，一条是走海路，海路很平稳，然后上面不会有什么问题。当然英雄特修斯嘛，他就以海克力士为他的目标，他也想要成为英雄，所以他就选择了比较难走的陆路，就在陆路上打倒了许多人或者是怪物。但是这些多半是打倒一些恶棍，多半是一些人，只是那些人就做一些很不好的事情，像什么有一个会拿棍子到处挥的，对，拿一个青铜棍子到处乱打人，然后后来特修斯就打败了他，拿走了他的青铜棍子。然后另外一个是特修斯碰到一个会把旅人绑在2棵松树的树枝上面，抢走旅人的钱，然后弹那个树枝啪的时候，就可以把旅人折成2半。后来特修斯也很成功的把那个坏人杀掉了，然后就让那个人按照他之前对待别人方式的死法，就是把他绑在树枝之间，然后弹他，啪，让他折2半。对对对对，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天啊！他在路上还遇到一个开黑店的人，有点类似那种龙门客栈的概念。他的那个旅店里面有一张铁床，如果你住在里面的话，你的身高比那张铁床高，他就会把你切短。然后你比较矮的话，他就把你拉长，跟那一张床一样长。而且这家伙他还有2张不一样长度的床，所以你怎样都不会跟那一张床一样高。天啊！反正他就是把你拉长就会断掉嘛，就死在那个床上，这样就干掉那个人，抢劫。后来那个特修斯在前往雅典的路上刚好遇到这件事情，就把他干掉了。真的很坏耶。后来特修斯他的路途上也是经历了蛮多的困难，大概经历过大大小小，包含刚刚我们讲的可能有6件事情吧。最后还是终于顺利的来到了雅典了。可是他到了雅典的宫殿的时候，这时候他的父亲埃勾斯娶了一个知晓魔术叫做美狄亚的女人。美狄亚是一个女巫就对了啦。然后她除了是国王的再婚的妻子之外，也是国王的顾问。那她跟国王已经有生一个孩子叫做梅杜斯。那当然美狄亚她比较想要让她自己的孩子梅杜斯当国王，而且美狄亚一看到特修斯，她就知道啊，这是国王的儿子，因为脸可能长得很像吧，因为她是女巫啊。所以她一看到特修斯的时候，她就知道那是她儿子继承王位的一大威胁。她就跟埃勾斯讲说，这个访客会对我们雅典城造成极大的威胁，然后就要求埃勾斯把他杀掉。还记得之前的那个米诺斯的公牛吗？就是海克力士的，很漂亮那个吗？对对，那白色的公牛。后来他们就不想把那个公牛还给海神波塞顿。后来米诺斯的老婆还跟那个公牛生了一个孩子，叫做米诺陶。等一下还会有关联就是那一头漂亮的白色公牛在马拉松这个地方到处破坏。所以后来美狄亚就希望埃勾斯要求特修斯解决这头公牛。然后埃勾斯本来很怕特修斯是要来谋篡他的皇位的嘛，或者是影响他的地位，他就是希望特修斯可以死在这头公牛之下。
没想到特修斯竟然顺利的把这头公牛杀掉了，然后他们就举办了一个宴会要庆祝。可这个宴会根本不是要庆祝的，因为他们是在庆祝的途中要毒死特修斯，然后就在埃勾斯的同意之下，美狄亚把毒酒拿给特修斯。这时候特修斯正准备喝下毒药的时候，埃勾斯看到特修斯的腰间系着一把剑，那把剑就是他之前留下来的，就赶快打翻那个酒杯，然后开始大认亲。哦，原来你就是我的儿子啊，太开心了，他就跟他的亲生儿子相认。后来特修斯就顺理成章的变成雅典的合法继承人，然后美狄亚跟他的儿子美杜斯就被国王赶出边界，真是难过。后来特修斯他变成合法继承人之后，就要开始解决国内的问题嘛。那当时候希腊那边最大的那个岛克里特岛，他的国王米诺斯曾经在战争中打败过雅典，于是呢，他要求雅典每9年要给他7名少年、7名少女，总共14个，给怪物米诺陶吃献祭嘛。然后刚好特修斯遇到第3次的献祭，他就说怎么可以把这些少年少女交出去呢？于是他跟他老爸讲，我去杀死米诺陶。他跟他爸埃勾斯约定好，只要回航的时候成功把这个米诺陶干掉的话，他就要挂上白帆，就是把帆布换成白色的这样子。因为他们出航的时候是黑帆嘛，回来的时候换成白帆。特修斯后来就跟着一船的少年少女，然后一起到达克里特岛。然后到克里特岛上面，因为它有一个巨大的迷宫是要关米诺陶的。然后这个巨大的迷宫是一个叫做戴达罗斯这个有名的建筑师知道戴达罗斯吗？不知道。他的儿子很有名啊，伊卡洛斯啊，伊卡洛斯就是飞向太阳啊，然后结果把翅膀融化的那个伊卡洛斯。他最近在永恒族金牌特务都有出现这个名字，都有提到他。那个金牌特务是提到嘛，然后永恒族里面是直接就是有演到，对啊。OK。戴达罗斯是一个非常有名的雅典的建筑师，因为他就是帮忙米诺斯设计了这个迷宫，就是要让米诺陶这个怪物关在最中间的地方，就是当时候全世界最厉害的监狱就对了。全世界最厉害的监狱，对，因为只有戴达罗斯知道迷宫要怎么进去跟怎么出来，其他人都进不去也出不来，这样才可以把米诺陶这个怪物关在里面。所以特修斯他要进去的时候，必须得要解决这件事情。然后结果他到了克里特岛，就跟米诺斯见面了。这时候米诺斯身旁的女儿叫做阿里阿德涅，他就煞到了特修斯，他觉得特修斯这么英俊，他怎么可以让这么英俊的人就此送死呢？然后这个阿里阿德涅呢，他就决定要帮助特修斯，不想他被米诺陶杀掉，所以阿里阿德涅他就跑去找戴达罗斯，问他说：拜托你啦，告诉我到底要怎么可以从这个迷宫进去跟出来。就没想到戴达罗斯耐不住公主的要求，他就真的给了他一个线圈。阿里阿德涅后来就跟特修斯讲说，你在进去迷宫的时候，就是把线圈沿途做记号，这样你就可以知道出来的路。特修斯拿到了这个线圈之后，他就顺利的进去迷宫的最深处，然后解决了米诺陶这个怪物之后，顺利的走出来。走出来之后呢，他就把阿里阿德涅带回去雅典。可是他中间的时候，他们停靠到了一个小岛稍作休息，然后不知道为什么，他就把阿里阿德涅留在这一个中途的小岛，没有把他带走。阿里阿德涅非常的难过，特修斯为什么会把帮助他的阿里阿德涅放在那个岛屿，没有把阿里阿德涅带走？有一个说法是因为雅典娜跟他说，你跟他在一起不会有好结果，他就把热心帮助他违抗自己父亲的阿里阿德涅放在一个岛屿，抛弃人家，然后就自己回去。然后也许是为了惩罚特修斯这种忘恩负义的行为，所以特修斯他竟然忘记把黑帆换成白帆，
他就驾驶着带有黑帆的帆船回去雅典。这时候埃勾斯看到啊，我的儿子死了，因为他看到是黑帆嘛，他就很难过，从悬崖跳下海就死了啊！所以特修斯丢了一个老婆，也丢了一个爸爸，只留下了那一艘船，叫做特修斯之船。就大家为了纪念这件事情，他们就把特修斯之船放在雅典的一个地方，然后他们每年呢，当船上任何一个零件有损坏的时候，他们就会找一个新的零件把它放上去，就有一个很有趣的哲学的辩证。你听好啊，就是这样。它的木材会随着时间慢慢的坏掉，然后雅典的人会拿新的木头来替代，最后嘞，船的每根木头都被换过了。那请问你这一艘船还是原本的特修斯之船吗？如果是，但它已经没有最初的任何一根木头了。那如果不是，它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不是的？从他最后一根木头被换掉的时候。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我今天把这一艘船的腐朽的木头都拿下来，然后我用这些腐朽的木头做成一艘破烂的船，到底哪一艘船是特修斯之船？可是你就算木头换成新的，那它主体还是那艘船啊，就是那个，所以你说对我来说的意义，因为那艘船承载着之前人家出去航行到克里特岛的记忆，然后把特修斯又带回来，所以即便他全身的零件都已经换掉了，你觉得原本的那艘才是真的特修斯之船？对，他换下来的零件，即使你再把它可能有没有打磨或者随便，就再把它组装成一个新的，可是他没有经历过那个过程。对，我觉得那就是别的船了。这个就是存在主义的观点哦，就是到底怎样的存在才是真正存在的。后来又有这种唯心论跟唯物论的差别，你认为它存在它就存在，还是它实体存在？它的实体才是真正能够证明这个东西有存在过。这其实就是《永恒族》这一部电影它真正要讨论的问题。有些人没看过《永恒族》，我稍微讲一下，就是这一族的人他们是不会死的，然后他们会在星际间执行天神交办给他们的任务，可是他们永远不会死。但是他们每次要去进行新的任务的时候，他们的记忆会被删除，会被 reset 掉。好，那问题就来了，要怎么证明他们存在过？他们的肉体可能都是一样的，可能都是一样的，但是他们的记忆是被删除过的。那怎么证明他们是存在的？这就是《永恒族》这部电影要讨论的。这好难哦，靠旁人吗？在电影里面，导演赵婷给我们的解释是记忆。所以也就是说，记忆被删除的时候，你就不再是原本的你了。所以这些永恒族的人拼了命也要保留自己的记忆。所以他们原本的任务是，他们要让天神神仙，就是他们在这边地球，就是他们豢养的一群饲料吗？地球人，地球人就是天神养的饲料。对，然后足够多的时候，天神就可以从地球出现，地球就会灭亡，然后永恒族就完成任务了嘛。他们就会被 reset， 重新再去下一个星球进行这个任务。后来永恒族他们就分成两派，一派是要解救地球，阻止神仙；另外一派是要执行他们原本的任务的，还是要继续让天神降临。其实佛教也有类似的问题，这是佛经里面的故事，就是古时候有一个王族，他有一个战鼓，打鼓的那个战鼓，它是用来报时间跟警报用的。然后这个叫阿能呵战鼓，随着时间流逝，这个战鼓就会出现很多不同的裂痕跟剥落，于是大家都赶紧为战鼓更换部件。当所有部件都被更换时，佛陀提出了一个问题，请问你，它还是原本的那个战鼓吗？是啊，因为它有存在的那个记忆啊。如果你以存在的记忆，大家都认知到它存在的话，这就是唯心论的讲法，那它就是原本的那个战鼓嘛。对啊，所以永恒族就是要阻止神仙的那一派，就是他们想要留下他在地球上面的记忆，他想要留下他在地球上面的回忆。他觉得地球这些人，还有他们生活过的这几千年，
就是非常珍贵的，所以他们不想要失去这一段，所以这也是为什么里面的安吉丽娜·裘丽演的那个 Thena， 她为什么即使永魔症复发，还是不想要把她的记忆 reset， 因为如果她 reset 之后，她就不再是他们认识的那个 Thena 了，她就是一个新的人了。比如说我们现在开始出现可以用猪心来移植我们的心脏，替换我们身上坏掉的部件，甚至我们可以用机器的方式来替换掉我们自己。那如何证明你还是原本的那个你？我的记忆啊，对啊，所以那个汪达与幻视里面也是，就是汪达控制了一整个城镇的人，然后他就用他的能力，在那个假的城镇里面有一个幻视，可是汪达的能力创造出来的那个幻视，但是在外面的那些人，他把幻视死掉之后的肢体重组之后，有另外一个幻视。那哪一个幻视才是真正的幻视呢？一个是汪达记忆中创造出来的幻视，另外一个是幻视的尸肉体。后来汪达记忆中的那个幻视跟被组合的那个幻视说了，你知道什么是特修斯之船吗？然后他好像就莫名的理解，然后就走了，就没有打起来，就没有继续开打，这样子。就他理解到他不是真的幻视，是吗？那他存在的是什么？其实很多人会采取唯心论的解释方式啊。我也是，我觉得就好像邓布利多跟哈利波特在最后，哈利波特不是先死掉吗？先死掉之后，哈利波特在幻境中回到那个王十字车站，看到邓布利多，然后他们两个就在对话，然后看到小伏地魔不是被杀掉吗？就是最后一片分灵体嘛。然后哈利波特不就问邓布利多说，这一切到底是真的吗？邓布利多就回他说，这可能发生在你的脑子里面，但它为什么不能是真的呢？所以你幻想的魔法或者你幻想的一切事情都是发生在你的脑子，可是它为什么不能是真的呢？这是唯心论的讲法，唯物论就一定要看到那个东西。那你们是唯心论还是唯物论？我觉得是唯心论，因为我还是相信承载着那个记忆的那个东西才是那个物件本身的价值，或者是你经历过一生的这个回忆才是能够证实你真正存在的东西吧。你如何确定你在世界上有存在过？对啊，搞不好我们是桶中大脑，搞不好我们都是那个大电池，有没有？然后我们背后都有那个机器，然后来提供我们一些记忆，还有我们的维生方式。我们的记忆全部都是透过那些系统给予我们的，因为他知道说人就是要经历过这些过程，有七情六欲，然后有生活，人才可以继续提供能量。如果人躺在那边什么都不动，什么都没有想法，他就自然而然的萎缩了，对不对？搞不好我们 maybe 都是桶中大脑，都是母体的能量，是吗？有可能。那关于特修斯的这个特修斯之船以外，它其实还有一个番外篇的故事，就是戴达罗斯的故事。对，刚刚讲到那个迷宫的设计者是戴达罗斯嘛？那戴达罗斯设计的这个迷宫非常厉害，就是你走进去之后，你会因为它的布置的关系而迷失方向。后来因为特修斯不是顺利的离开这迷宫了吗？米诺斯就非常的生气，然后跟戴达罗斯讲说，你不是说你建造迷宫谁也出不来的吗？既然这样子太过分了。然后他就把戴达罗斯跟他的儿子伊卡洛斯关在迷宫里面，而且还关在迷宫的高塔里面，他根本就出不去啊！因为你就算出了迷宫，外面还有重重的兵力，那你要怎么出去？后来厉害的戴达罗斯他就决定，既然有没有路上不能出去，他就用飞的。用飞的，所以他就拿了很多飞的，对，他就拿了很多翅膀，然后羽毛啦，对，拿了很多的羽毛做了2个翅膀，然后给他跟他自己的儿子，他们就从空中飞出去。可是因为他固定那个羽毛的是用蜡，所以你在飞行的途中，你不能飞得太高，飞得太高的话，那个蜡就会被太阳的热度融化。如果飞得太低的话，羽翼沾到海水就会被拉到大海里面，因为太重会掉下来，所以你要飞得刚刚好。那刚开始飞出去的时候，他们就很顺利的飞出去了嘛。然后这时候戴达罗斯就一直跟他儿子讲说，
你要小心，不可以飞得太高。可是因为伊卡洛斯很开心，他终于自由了，然后他就忘记了他爸爸的话，他就开始往天空飞，飞得越来越高，飞得越来越高。然后后来果然那个蜡就被太阳融化，他就掉下来死了。所以最后永恒族里面的伊卡洛斯，他就是飞向太阳。所以它是一个很有名的寓意，就是你只要讲到 Icarus， 大家都知道它会发生什么事情。它里面潜藏了几个事情，第一个是不听人家的话，坚持。所以我会要怎么用？就是我说你很伊卡洛斯吗？也不是这样讲啊，就是你现在不听人家劝告嘛，然后一直要去做自己想做的那个事情。比如说在金牌特务里面，那个金牌特务的主角他儿子就一直想要去参战，然后他爸就叫他不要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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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他儿子最后还是去参战了嘛。他前面就已经提到 Icarus 这个关键字，那你就知道他会面临什么问题了。哦，我刚看的时候还一直想说他应该不会死吧，但是我看到 Icarus 这个关键字，他们有谈到，我就知道他结局了。这是典型的电影里面的立旗用的关键字，旗子都已经立得很高了。不听长辈的劝告，不听旁人的劝告，然后勇往直前，从事冒险的行径，最后终至灭亡。不听老人言吗？吃亏在眼前。就是以我们这边的中文就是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就是你在人生最光辉的那时候，伊卡洛斯之翼，你可以飞得很高，但是注定终将坠落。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这一集节目就到这边咯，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拜拜，拜拜，拜拜。